美好。为了群众安居乐业、幸福和谐，警官们在认真履行打击犯罪、保护人民神圣职责的历程中，与家乡的父老乡亲结下了深厚的鱼水之情。接下来，请欣赏省交响乐团为我们准备的弦乐四重奏世界经典名曲莫扎特 G 大调小夜曲。